要有更多的一些爱跟付出在我的工作上面，我会觉得说其实我兼顾的是一个人，不是一个疾病，所以我就用这样的一个心态去面对我的工作。护理我们面对的是人，然后不是机器也不是物品，反正就是要以人为出发点，然后去看见人的需要，去关心，然后去给予。要把病人，你照顾的病人当成是你的亲属，一个很好的朋友在照顾，你才有办法真的能够用同理的心去照顾他们的需求。那对人的照顾，对人性的照顾是需要有热忱的，护理人员很需要，很需要多一点的敏感，多一点愿意的付出，而不是只是看到疾病的照顾而已。当我们自己当病人的时候，或帮病人家属的时候，我觉得护理人的态度对我来说影响很大。哎，我生病了，但是我还是有医疗这个部分，这护理可以支持他们，就是继续陪伴着病患走下去。护理的工作其实是一个良心的工作，我们愿意花费我们自己的专业去付出在病人的身上，就是要提供给我们的就医的民众能够感受到或感动到我们贴心的护理服务态度。一直到安宁病房来，我才知道什么叫做照顾人这件事情。很多时候家属跟病人的心理才是最折腾的，希望真的可以做到的是说有骨伴心，让家属跟病人身心都可以两相安。在末期病人年纪很大的老人家身上，我也会协助家属试着放下他们心里的一些不安，好，然后陪伴着他们走过在末期这段很非常不安非常恐惧的这段时间。这样子病人或者是家属，他有时候知道自己的疾病可能是不会好的，那他比较希望是我们可以去听他说，然后能够体认到他们的苦在哪里，他们的不舒服是什么。护理人员其实就是一个帮助人的行业，所以我的病房正好就是有一个这个第一位的艾滋病的病人就住到我们病房，所有的艾滋病人他的家属啦朋友都随弃他而去，到最后护理人员是变成他唯一的朋友，所以大家就会觉得说啊，我的工作是有意义的。就因为这样，所以我就跟着在艾滋病人照护这边又跟安慰一起走了超十几年。我在工作的时候，我应该要尽心尽力的去照顾我的病人。那不论是病人他是多么的难照顾，或者是他是多么的难处理的病人，我都会去想尽各种我可以处理的方法去协助他。我觉得我们是以病人跟家属为中心，所以他们在照顾病人的时候，希望他们能够秉持着一些同理心，然后耐心爱心，然后去让他们自己找到自己在护理专业上的价值。从事护理，那这个过程当中我真的学到用心耐心细心。我觉得折善固执很重要，有些事情对病人是好的，即便可能短暂期间他不能接受，或是你的目前工作很忙，你该做的还是得做。那我在工作上面我的态度就是我喜欢去看别人怎么做，去想一下我该怎么做，多去看多去想，最重要是要去做。护理其实就是一个良心事业，虽然没有人看到，但是我们要知道我们怎么做是对病人最好的，我们很清楚知道我们要做对他最好的事情。当我们走到社区的话，就会变全面的评估，可能不只关心病人，还会关心他的家人身体健康，然后希望就是在这个服务的过程中评估到病人的需求，然后提供他所需要的，满足他的需求，这样子。我觉得基本的态度是我很正视我的职业，所谓的正视是指的是炎症的症，然后视是视觉的视，很沉浸的心态去正视我们这个职业，不会把这个职业当成是一个好像就是只是一个糊口饭吃的一个工作，把它当成一个事业在经营，而不是当成一个职业再去只是赚一个薪水而已。我非常的珍惜每一个人在我生命中跟我接触过的，不管是我的同事或者是我的病人，
那我都希望在能够我能够给他帮忙的时候，获得用我自己的能力所学的，然后来跟他们帮助他们。那我觉得这是我很快乐的一件事情。不管是什么样的单位，我觉得同理是绝对不可以或缺的。所以呢，实际上怎么样去爱人或怎么样接受被别人爱，我觉得其实护理就是一个可以传递这样的讯息。它就不是只有说我们看到病人在照顾疾病跟健康，那这样的关怀我觉得存在的这种爱的传递跟真谛，我觉得是大家在健康的另外一个本质，还有护理工作的另外一个本质。照顾病人的含义其实是很广的，所以我希望我能够得到什么样的照顾，我将心比心的来照顾我的病人，那把他当作我自己一样，视病由亲。病人的照护品质在每天的工作当中的每一个流程细项都是在想如何去提升病人的照顾品质，那这个就是我一直工作以来，也就是说我的中心理念。他们一点点的进步，我们就会觉得非常的，就是让我们继续再走下去的力量。真正从发自内心的去喜欢他，那个喜欢不是什么感情上的喜欢，而是说他愿意为他付出。所以我觉得一个护理人员他最需要具备的还是发自他内心对病人真正的他愿意投入，他才会不被那些负面的东西所打倒。可是当我看到他经由我们的医疗以及护理的照顾过程之后，他走着出去的时候是我最大的成就，因此我就更加的喜欢这个护理的行业。那为了他们的那个身体健康，守护着他们，这是我一直以来我的想法跟理念。照顾病患这件事还有协助的这个过程，我觉得很让自己觉得很愉快啦。那我就觉得这个是我一直想要一直走下去，因为我把它当作是一个职业在走，所以我可能会一直这样子走下去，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啊。我觉得就是要秉持的帮助别人、助人跟同理的精神，然后去执行这样子的一个工作。护理人员最主要的精神大概就是无私的付出跟那个无尽的爱。护理就是一个锲而不舍的一个精神，那个精神就是你再怎么累，你就要想到说比你苦的人还在床上，所以你就不能因为你累而去放弃这样的一个工作。朵朵海域，片片护理芳香，那是我今生最美最爱的形象。当我选择了之后，如果来生尘缘再来，它会是我不悔的再一次的选择。我们为了这样的使命鞠躬尽瘁，奉献自己的一生，在所不惜。但是对于病人的态度，我会自我要求要将心比心，我想就这么简单。在护理的工作上要很体贴我们照顾的病人，竭尽可以用自己的专业的东西，不管任何的科别里面，其实都应该要有这样的态度去对待病人。其实没有因为科别不同给病人的就会不一样。我们在照顾的是一个生命，做什么事都要非常的严谨。我觉得护理工作很重要的是你要做对的事。小朋友就像是我们的小孩，家属就像是我们的朋友。我觉得有一句话啦，视病由亲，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洗肾是长久的事情，一洗就是洗到他的生命的终结。他们觉得人生已经变成黑白了，都活在绝望里面，
那每天都是行尸走肉这样在过日子，那没有办法工作，那这样子就让他们就更受打击。那我们的立场呢，就是我们希望能够把他们洗得，不能说洗到痊愈，但是我们可以洗到最好，让他们可以去重新的跟这个社会再重新回去，找到他自己的另外一个目标。护理人员在照护的过程之中，运用护理专业知识，还要合并自己能够安定正念的陪同病人跟家属度过这段生命的历程。护理其实是一个很特殊的专业，它是助人可是也可以助己。其实病人是我们最好的老师，感谢病人对我们所做的一切，然后也因为有这样子的一个经验，我们可以内化成自己的一个更好的一个成熟，然后更好的一个学理，更好的一个知能，这样子去照顾病人能够提供最好的一个品质。护理工作是需要用心，然后能够说把事情做到最好，用一个比较认真积极的一个态度在工作，把病人当成自己的亲人，能够说无怨无悔的很有热忱的一个付出。我期待的就是说我们要做的时候就是要做到最好，在照护的一些的部分上面，我们常常都会必须要 去用到关心，然后耐心，然后甚至是要多一些的体贴，所以我期待的就是要用勇往直前、永不放弃的一个角度去面对我们的护理照护。如果这个是我的家人，我怎么样子去照顾他？如果咨询护理师是我的姐妹的时候，我如何去照顾他们？所以当我能够尽自己的一份力量在帮助他们，即便说这个病人他终究是会离开我们，可是当我们看到家属看到病人离开的时候，他可以接受的时候，这个在我的工作上面，我会觉得是一个觉得自己已经做到了我护理师该做的角色。爱主爱人，尊重生命。那我一直秉持这个宗旨跟愿景来当做我的个人的工作的理念跟目标。那只要能够爱人，我相信就能够把护理服务的工作呢，能够做得很好。要让我们的护理教育能够持续、能够传承下去呢，其实我个人认为最重要的呢是能够帮助我周围的人，除了在临床照顾病人之外，也可以影响我周围的人，让我的护理伙伴可以跟着我的步调，我们一起能够往前迈进。其实我从来不会跟人说护理有多好多好，我只会跟人说病人遇到一个病情的时候呢，他会有一些阶段，例如说他会有否认，然后有愤怒，然后接受这个阶段。其实我们在从事护理的时候也是会有这样一个阶段。那你怎么去从事一个好的护理呢？就是在这个阶段度过之后呢，你会发现说其实你可以帮助到很多人，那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成就感。用全人的角度在照顾一个病人，就是我是照顾一个人，我不是照顾一个疾病，那个感受性就很不同。所以我们三二病房是一直用这样的方式在照顾我们每一个病人跟家属，我们把他当自己的朋友或家人来照顾，不是只是制式化的工作，会有很多人跟人之间很亲密的互动出现。